在这个路应该是330国道吧，雾城区，金华雾城。人民医院，人民医院前面这条路，小狗跑哪儿去？狗子，狗子，你去哪儿？你去哪儿你？
新疆乐，新疆乐，这是一首歌啊，还是一首诗啊？好像这名字挺熟悉的。你也关了机，我找不到你，你到底在哪里？好久没有你的消息，你的声音。所有的飞机早已经落了地，我还以为你在等待你的行李，查旅客名字没有你的登记，坐在回家的 taxi 里，然后找你。滨虹西路，贵宾的滨，虹桥的虹，东西的西。把你的名字写在演唱戏经费里，让你留在离我心脏最近的距离，就算下辈子以后我断了联系，我还会记得你。